今天的主题我们要教音效的设计。那音效的设计呢，就是要让整个场景把它的原始的样貌活化呈现出来。那多数台湾的广告公司或是电影公司比较多，当然是用音效的资料库。所以市面上有很多网站，就是你加入了之后呢，你就可以去下载很多不同的音效。那当然最好的情况呢，就是还是一样像好莱坞的 Foley Studio 那样子，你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空间，然后你在里面呢就是客制化，依照那个时候你们拍摄的画面它的时间长度去做对应的那个声音的制作。那我们今天的练习呢，我们就直接用那个素材来去做。那我们第一个素材呢，就用这个海边好了 ，beach。它是3840×2160，所以它是一个 4K 的画质。那没关系，我这边呢，我应该还是会用1920×1080来去弄，等下再缩小我们的画面。所以我先去建立我们的项目。这边的话，把它叫做第13周。音效设计 （Sound Design）。我先把工作区调整为编辑。把我们的影片还有整个音效资料库丢进来。然后我们就先用 beach 这一个海滩来去做我们的那个序列。那这个地方当然，如果我直接拉的话呢，它就是一个 4K 的画质，3840×2160。那如果说我不要 4K 的画质的话呢，我就一样用旧的方式，我先去做一个序列。然后这边一样就是选择，等一下要自定义。这边一样用1920×1080，长宽比是方形像素 1.0， 然后它的那个帧率是 29.97。我先把它叫做 Beach HD 格式。好，我先丢进来。那它当然会在新的版本，它都会讲说，我丢进去的影片跟我的这一个设定的序列不一样，请问呢，你要更改序列还是要保持现有设置？当然，如果你要再把它改成 4K 的话呢，你就去更改。如果你想要保持原有的话，就是保持现有。当然画面变大了嘛，画面变大没关系，我们直接再去效果控件这边，将我们的大小缩放。这个是如果你拍的 4K 的影片，你想要放在 HD 里面的话，你就是做一个 HD 格式的序列，然后把它放进去后做缩小。那如果说你不想要，你想要用原本的格式的话呢，那你就是直接把它丢进去。然后这个地方就会做一个3840×2160，那这边呢或许把它叫做 4K。OK， 所以你序列呢，我通常我自己个人呢，我也会试着把它的大小把它放进去里面。我先做一个专案的资料夹，sorry， 专案，好。那我主要是要用 HD 格式。好，目前这一个影片完全没有任何的背景音乐，没有任何的背景声音。所以呢，我们就要去听看看我们的老师选的几个声音是否 OK。我们先来听第一个。所以第一个音效听起来它就是比较大声嘛。
那当然呢，我们在看一个影片的时候呢，其实都要去注意一下，就是你现在看这个影片，你觉得它是呈现很大声、很小声、很安静，还是没有什么？像比方说，你现在看到这一个海浪，应该是这一个，感觉比较大声，感觉比较大，所以这个部分呢，好像是那个比较强烈的。这边也有另外一个，它这里面其实有做过一些后置，好，我们再来听第二个。其实你自己去听一下，你就可以去想象说 ，OK， 这个部分到底适不适合还是不适合。我听看看其他的。所以你从一个音轨上呢，你也可以去看，如果比较大声的话，它的那个纹路绝对会比较高嘛，绝对会它的高低会比较大。所以像比较就是未来等一下我们可以去试着做合成，比方说一些背景的部分呢，我们就是用这个部分去弄，然后比较大的声音的部分呢，我们可能就是重叠上去。好，再继续听其他的。这个就比较靠近，比方说你现在在海滩上面听到的那个声音，比较靠近我们。好，所以除了22之外呢，其他5个音轨它都是比较强烈的。那这地方没关系，我们就直接来去试试看。先随便丢一个进来。那当然，它原本的声音没有嘛，其实你也可以直接取消连结，把它的声音给砍掉，因为基本上是我们不需要用到它。好，那我们这边来试试看。假设我用这一个声音来当我的示范的话呢，那基本上这个海浪打上来的时候呢，应该是要在最高位。所以这个地方呢，我就要试着去 match 说它这边的这个高度跟它这边的画面到底有没有一致。那当然，现在它的这个声音呢，它还是很靠近岸边，所以说我可能要有一些更强烈的声音去盖住。那我可以先用这一个声音当做是底部，所以我或许可以先试着去调整它的音量。所以它的这个22的音量呢，可能是我的基底。那这个地方呢，我会再陆陆续续加，就是其他的声音上去，试着去打造，就是这一些不同的动作，这些海浪的动作。好像这边的话，从11秒到大概4秒，差不多有7秒的时间开始有浪打上来，那我就一定要也是一样，我要试着去找出合适的声音。之前应该有跟大家讲过一个快捷键，就是如果我们要去选择音轨的某一个部分，而不是全部拿下去的话呢，
我们可以按一个快捷键，叫做 I 跟 O， 英文的 I 跟 O。那这个地方呢，假设我要选取，比方说这个部分好了，我在前面按 I， 后面的部分呢按 O， 它就会帮我选取这个区域。那这个区域呢，我再把它拉进来，它就帮我先做一个裁切了。这就是 I 跟 O， 它就是 in 跟 out， 进来跟出去 ，in and out， 所以就是 I 跟 O。那这边呢，我们再来试试看。好，这边声音进来嘛，可是它很突然，对不对？在这种很突然的状况下呢，我会建议我们把我们的声音去做一个那个淡录。那声音要做淡录的话呢，我们就是直接按我们的钢笔工具，这边就可以增加我们的那个储存格，然后把它从小拉到大。好，所以这边声音慢慢上来嘛，我们就去模拟这个浪打上来的这个时间。OK， 这边看起来 OK 了。假设我现在是要针对这一个画面，再往前一点点。好，那这个地方大浪打上来之后呢，就不应该这么大声了。所以后半段的部分呢，我也在试着去把它的音轨把它慢慢的变弱。所以我这边会做一个淡出的动作。记住哦，我这边还是有一个背景的音乐，对不对？所以说，像那个之前红马克不是有讲，当你在拍一个场景的时候，你一定要留它的那个背景的声音，所以你会把相机放在那边，就给它录制个5分钟的声音。原因就是你之后如果要去做一些后置的话呢，你就不会突然有一个就是不会有声音突然跑进来抢戏的这种感觉，因为你会有一个背景的声音在那边。所以我这边第一个22的这个音轨呢，我会刻意的把它拉小声，就是先让有那个能够让我们听到水还有空气跟风之间的声音。然后这一些比较大的部分呢，我再去用淡入淡出的方式来去制作。对，现在很安静，然后声音进来。OK， 我这边加个鸟叫声，我看有没有海鸥的声音。这不适合。这个或许可以。这边有一个海跟海鸥的声音，这个或许可以用来丢丢看。声音它也是一个艺术，你可以透过很多不同的东西把它创造出来。OK， 这一个鸟叫跟海鸥跟海的声音或许还不错，对啊，同学们还是要自己去试试看才知道，不一定要完全用老师的。好，那这边呢，我快要到15分钟，所以我们就先让同学们先试着用现有的素材，先给你们大概10到15分钟的时间来做这个练习。然后等一下呢，我们再换其他的素材，好不好？先给大家一些时间，先去暖身，先把我们的那个海边的这个画面先重建出来。